兄弟们，好久没吃魔鬼椒了，嘴巴都有点清淡了。今天魔鬼辣打汁，那是辣8叉儿，5个魔鬼椒，你以为这就完了吗 ？No No No， 再来点3样魔鬼辣酱。说到这个魔鬼椒，配上这个火鸡面酱，能擦出怎样的火花呢？饺子做好了，兄弟们，接下来请出我的王炸。辣爸秘制小米辣馅饺子，今天来个双饺烩，还没完呢，兄弟们，今天咱们得吃点新花样，看我的蘸料天团。说实话，兄弟们，今天就是为了这个魔鬼辣蘸料啊，画了顿饺子，但是这个干吃辣没什么意思，然后又多加一句。今天咱们这个蘸料啊，根据这个温度排行啊，这个太烫了，咱们往后放一放。这个是28酱啊，28酱加3阳火鸡面酱啊。再次声明一下，本人是经过吃辣专业训练的，小花咱们请勿模仿啊。然后这些辣酱啊，我们同事人比较多，一会儿我们是全部要光盘行动的啊，合理饮食，拒绝浪费。奔辣，天气慢慢热起来了，剁椒酱加火鸡面酱，冲啊！只能说有点咸了，有点咸啊，辣倒是不辣。火鸡面酱加芥末酱啊，兄弟们别看我热得满头大汗，但是还是老规矩，不喝水，不喝奶，没嘶哈啊。先浅尝一点点啊，浅尝一点点。我太想他了。没事，兄弟们，突然想起我初恋。不知道现在过得好不好？大家都知道，折耳根一直是我的软肋，但是今天我就想挑战一下我的软肋。这个味道是很独特啊！这个折耳根进香港，刚好中午兄弟们，刚才那些蘸酱啊，都是小花在吃的啊。话不多说，正片开始啊！魔鬼椒火鸡面酱，单纯的火鸡面酱啊。第一口，兄弟们先吃。根本奔辣，不嘶哈，不喝水，不喝奶。再来一口。这天气真搞笑啊！马上就过年了。马上过年了，天气还这么热啊！鲜美，再来一个小米辣馅儿的，冲啊 Nope。perfect， 筷子掉，兄弟们，谁家筷子？我们来尝尝这个单吃这个火鸡面酱，蘸酱怎么样？哎，好久没吹口风琴了，想听水风琴，想听口风琴，正好说啊。太烫了，这个饺子太烫了，刚出锅的太烫了，筷子又掉，兄弟们，谁家筷子？谁家筷子？最后2个，不得不说，兄弟们，还是这个蘸这个火鸡面酱好吃啊！今天这个辣8叉测试啊，兄弟们非常成功啊！不得不说，这个原界云饺啊，美味毋庸置疑，非常适合普罗大众。这个辣爸秘制啊，比较适合我们这种高端专业人士。兄弟们，这个不是因为吃不完啊，是因为这个太好吃了，做起来又麻烦啊。更何况我老丈人，我媳妇儿还有兄弟们还没尝。